他咯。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两岸时报的新闻主播邱于山，也是2018台中市北屯区的市议员候选人邱于山。大家好，现在让我来为台湾的乡亲播报台中花博的最新消息。台中花博即将盛大开幕，位于台中市外埔园区的智农馆，以基因生万物、宝岛及方舟为主题，展示各式农园艺的栽培技术、台湾尖端的农业科技等内容，并邀请孤岩卓云植物保种中心参展，保种中心执行长李嘉维并提供展示超过1000种珍稀植物，并打造植物方舟，要让游客在赏花之际也更认识植物之美。台中花博智农馆总策展人陈明达表示，智农馆策展的核心理念就是希望能把台湾的礼物带给全世界。智农馆展出许多台湾国内外即将灭绝及珍稀的植物，也展现多项台湾研发的优秀农业技术，这些都是要呈现给全世界民众的珍贵礼物。记者邹志忠报道。